咱要来关心的是台南台语月的这个活动呢，明仔载起过啊。今年是以台语入厝来做主题，规划走关的活动。这民众除了会当伫线顶来看影片，嘛会当行入巷仔内底的这个店头来体验台语的文化。台南市文化局是强调讲，要互母语定根伫生活当中。 台顶念歌一句接一句，表演互人感受到台语的古早味，这嘛呈现台南台语会活动的多元风貌。不管是唱歌念诗，拢通用母语呈现。今年有中正80周年纪念特曲，南岛古影活动礼拜六要伫五恒公会堂起过，这回以台语入厝做主题，向人甲台语定根伫咱的生活内。生活内底有足侪机会会当讲台语。 啊，所以我实在是用迄个上生活的一个用语来，跟台语的活动来做一个结合。所以虽然它是一个台语的文学乐的活动，但是文学其实就融入到生活当中。台南台语会到达第7档，今年较特别的是用入厝走关活动，主办单位伫10个地点翕20个底片，内容是阿嬷带孙准备入厝的过程，民众看影片佮回答问题，透过游戏方式，互乡亲体验。 行路的台语文化，嘛通自然开嘴对你讲。不一样的方式，用有影片的方式，然后也有市井潮语演出的方式。一个最大的重点就是台语游乐园的亮点的活动。那其实主要就是营造一个都是讲台语的空间跟环境。这个月假期拢有台语活动，重头戏是9月20，有10位台语家庭斗阵摆搭设计游戏，成做一个台语游乐园。文化局讲，母语就通落实世代共学。 代代传承，母语的前途才会光明大拍尾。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。